们的团体的自我介绍时间。那传好了吗？好，那皆さん私たち森トビラです。那从那边开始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年恒大的月光满星紫金眼2岁です。请叫我2岁。せーの。2歳。はい、暁と理想と目指してあかりと呼んでください。はい、せーの。あかり。ありがとう。光の希望を集めて水木呼んでください。せーの。水木。谢谢。那接下来换我们的小绵羊宣传他的帽帽时间。大家好，请问今天有看到这一顶帽帽吗？没错哟，这顶帽子其实我买了很久了，但是因为我不太会戴贝雷帽骑士，不太会固定它，所以我一直没有机会把它戴出来。但是今天我鼓起勇气把它戴上去了，我努力固定好看，它今天目前没有退下来，非常的棒大家喜欢这顶帽子吗？喜欢。好，那各位今天吃饱了吗？吃饱了。说我不是一样的，对不起。我知道我们刚刚跳上这班龙在演什么对不起没关系，跳一下。好的，那接下来我们的光熙跟我们的迷为我们带来一首新的
歌曲的新的舞蹈哈，请各位好好欣赏，谢谢。你那个大家有发现我刚刚在那边干嘛吗？有吧？没有吗？发现的举手一下，有发现举手一下。有，太棒了！最后的时候，我跟大家讲一下，我最后的时候，那个我们的光七不是直接倒在下面嘛？那个其实我在这边举起他啦，哈哈，我是妹次王。我那时候在跑店的时候就说你就这样。啊，对，因为我那个时候觉得他打下去的动作非常的有梗，对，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就变成说我在他们要结束的时候必须要举起他一下，对，
还蛮好玩的，其实。哦，接下来我忘了跟大家讲一下那个，接下来的下一首歌是我的独唱。这首歌是我第一次在大家面前唱，所以其实我还蛮紧张的。好，那请大家好好欣赏下一首歌。
没事，我昨天也这样，只要我一讲话，偷讲话，我就会小心。好，那我们让我们的小绵羊去稍微喝水。好的，我来给你点水呀，拜拜。喝水吃草。好，那接下来就是我们下一次活动的时间了。那先讲我们8月份的活动。我们8月24号在金田不二家有驻唱的活动。那在可能稍后几天我们会有那个活动的资讯出来。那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来关注一下。那我们当天会有3位小动物，其中一个是我，还有另外2位，他们会出现的。对，他们会出现。有天生理历史没错，反正没有听。那接下来是我们10月份的活动，是在前几天才发现的，有活动了耶！在10月12号，飘就是我刚刚不管怎么念，我都飘撇来，就是有种飘撇。是我觉得我念起来怪怪，所以我们要交给我们的耶夫。10月12号我们在哪里有活动？在台南的飘撇白鹿的 Live House。为什么它就不会有字？我不知道啊。好，总而言之呢，记得8月24还有10月12。那接下来是我们11月16号，我们在高雄的鸟咖啡有自办演出，有兴趣的大家都可以再关注我们的个人的 IG 或 FB 账号。没有错。那我们的小绵羊休息完了，所以我们接下来下一首歌了吗？好，那下一首歌是什么？交给你念了。好，那这个曲はお願いシンデレラ。お願いシンデレラ、夢は夢で
饭，到处就散了，那就叫我们的小羊羊。我们在哪里午饭呢？在楼上，好的。楼上金田国家用餐区，没错，用餐区，太好我没记错。对，所以等一下如果想要来找我们或支持我们的话，记得可以大概在15分钟过后就可以来找我们玩哦。